梁山地处中国西南部，千沟万壑的大小梁山风景如画，但因交通不便，自然条件恶劣，历史上长期贫瘠落后，属于集中连片特困地区。梁山的非物质文化遗产资源丰富多彩，在这里你能体验富有彝族风情的小梁山火把节，由耳入心的阿都高腔，足情如素的口弦演奏，精美绚丽的彝族手工服饰等。具有浓厚民族和地域特色的彝族刺绣、银饰制作技艺、彝族漆器修饰技艺是梁山非遗的名片。当地依托丰富的非遗资源，通过与唯品会等电商平台开展设计、销售等方面的合作，带动当地贫困群众参与非遗技艺传承，实现灵活就业增收，走出了一条非遗加电商的致富道路。乔进双梅出生在马边彝族自治县高卓营村，从小热衷学习彝绣技艺，是当地有名的彝绣代表性传承人。2015年，乔进双梅等五人成立了马边县第一家刺绣专业合作社，一年内培训贫困绣娘3000余人次，累计为云贵川等地现场培训绣娘超20000人次。我们通过在外面学习以后，回来以后我们也开展技术培训。现在我们全县的话带动了800多名妇女增收致富，每年的这个年收入超过10000元。现在我们妇女口中喊的是背着娃娃绣着花，能养活自己养活家。学习彝绣后，我学到了很多技能，思想上经济上都得到了很大的改变，有了自己的收入，家庭条件也变好了。以前在家的时候啥子收入都没得，自从遇到乔进双梅之后，跟着他学了刺绣，也学到了技术，现在也有收入了。为了给产品拓展销售渠道，乔进双梅借助电商平台开展线上销售，发动绣娘进行网络直播带货，开拓外地市场，让彝绣不断与时代和市场接轨。2019年以来，唯品会深入梁山，帮助当地建设传统工艺工作站、岳西县虾谷村彝绣专业合作社，引入专业设计师，将彝绣与现代时尚元素结合，设计出兼顾传统与时尚的服饰，并将订单交给虾谷村的绣娘加工生产。你们绣的时候是绣这样的一块绣片，对对，那现在整件衣服已经合成起来了，也给绣娘们展示一下咱们这个最终的一个结果。这是我们绣的。对的对的，希望就是说以后卖得越来越好，就可以给到绣娘们越来越多的订单了。如今虾谷村的彝绣合作社吸纳了300余人就业，通过建设非遗工坊、设计自有品牌等方式不断发展壮大，在传承彝绣技艺的同时，带动了当地群众增收致富。非遗加电商，帮助当地传承人群了解大众审美，贴近市场需求，推动传统技艺获得更多关注，出圈又出山，促进非遗产品销售渠道持续拓宽，为当地创造更多就业机会，让传统文化连接现代生活，成为推动乡村振兴的新动能。